才刚刚当上广东政协委员的香港喜剧之王周星驰随即引发争议。广东省政协昨天举行开幕会，结果周星驰并没有现身，被大陆多家媒体和网民炮轰是一场彻头彻尾的闹剧。已经十年，我还以为国家根本把我忘记了。怎么会呢？就算是一条内裤、一张卫生纸都有它的用处。这个比喻太好了，我已经做好准备接受任何任务。周星驰跻身广东政协委员，网友吃惊之余，更引用他的经典电影《国产007》的对白调侃：“国家有任务要派给你，真的吗？”不过，星爷却因为事务繁忙，在政协开幕会上意外缺席，让众多网友们大失所望。《深圳经报》刊出致周星驰委员的公开信的评论文章说，得知您当选广东省政协委员，许多人的心情很复杂。戏如人生，人生如戏，一出好戏开头很重要，这一点您应该比我们更清楚。能头顶省政协委员光环的哪一个不忙？若都拿忙来说事，那便成了彻头彻尾的闹剧。重庆的华龙网则认为，周星驰请假有一点像一记耳光，星爷缺席成为众矢之的。不过快跑田径好手刘翔虽然当选上海政协委员，五年内就缺席了四次上海市政协会议，只能说大家对星爷的期待太高了，难怪星爷要借酒浇愁。新唐人记者唐宇综合报道。